飞机延误了21个小时，然后收到了5000块的赔偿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和我表妹在西班牙，准备回国5天参加表哥在温州举办的婚礼。27号晚上22点，我们登上飞机，飞机滑行后又停了2个小时没有起飞，舱内的人都开始抱怨。透过窗户看到飞机下面开了几辆警车，这时乘务人员让我们把遮光板拉下来，并开始发点心。吃到一半时，广播响起说由于机械故障，我们得下飞机了。餐盘先给我。因为直飞不是只有星期6和星期3有，我说我不会要等到星期3。星期3没得呀。我等到星期3我会炸的。我也会炸的。就待1天，那就在中国待1天就蠢了。就是星期3回去，星期4到，然后星期4、星期5，然后嘎星期6就回来了，就待2天，我就会死。我还是第一次碰到这种事情。又减少1天。对，可以，反正我们没有什么行程，我可以这么说，可以这么说，就是。但是可以多吃2顿的，本来2顿睡到我不睡觉了，我们别睡觉24小时全程就是玩吃不睡觉。大东西啊，你这个东西不要忘记。好的。我告诉你啊，这就是好运啊！这个先发现了，是不是？对。我刚才坐在飞机上，中午想死生来了第一步，不是，但是我没说出来，我怕我不太吉利。之前就是跟着那个工作人员，然后去酒店就可以了。留了对吗？留了号码了。就是后续的航班会就打电话给我们。对的，会跟你们说的，不管是有什么消息，都会跟你们就是去沟通、去交流的。就因为这是我们的公司的一个责任原因嘛。谢谢理解啊，再见。我也很久没睡酒店了，我很喜欢睡酒店。但是你就当免费，我们就不是旅游，我们这是度假，免费在酒店里面。但后来想到有几百多人，酒店可能安排不过来，我们只好花40欧打车回家了。你有什么感想？其实我少1天对我来说还行吧。我也是这么想，就是如果是明天能走的话，其实我是 OK 的，也算是一个特殊的体验。没事，反正我们目前订了只有 KTV 和那个什么密室逃脱和就是我想吃东西和那个博物馆，就是那科技馆，这三个把它挤成1天弄完，可以的吗？可以是吧？我们今天晚上就是上飞机体验卡，上飞机模拟器。飞机2小时体验卡。我们复盘一下水逆的地方哈。这越复盘越心酸。对，首先我们跟那个值机人员说要连在一起的。说能不能？首先我们是说希望就是他能够给我安排到那个安全出口，就那个出口通道那边，因为位置比较宽嘛。他说不行，要加钱，要加钱。以前我都没听说过，因为我帮别人做过，就是询问过，他们都没有加钱的。反正就是让我们就说，那能不能就是安排到那个走廊，然后尽量让我们俩坐在一起。他说 OK， 他说 OK， 对那个。然后搞笑是我们上飞机的时候，就是在那个登机口那块帮我们检票人也是他还对我们笑。结果我们一上飞机，不是对，主要是我们拿到票的时候，一个是 B， 就是72B， 一个是70F。我们说这2个坐在一起的可能性为多少呢？0。为多少呢？我们说不定是这样排的 AB。FHE， 对，然后后面再来2个，可能奇怪生起来 JQ， 对，是的。然后上了飞机，最坏的就是座位出现了，就是夹心饼干，2个人都是夹心饼干，而且不在一块儿哦，在一块儿，因为我们在同一排上，但他在这一排当夹心饼干，我在这边当夹心饼干。而且希望下次如果我们坐飞机的话，能给我安排一个好一点的位置。我们不要去那位，就今天帮我们办直接那位大哥呢。这不是我们决定的，是那个人说你去这台。那我说我不要。Hola otra vez。OK， 第2天早上，我们刚得知就是
晚上会临时安排一架9点的飞机，于是我们现在点了一份烧烤外卖，这是辣子鸡，虽然我不知道是哪个国家的辣子鸡哈，一点都不辣，一点都不辣。第2次尝试出发，我们还是昨天那套路。我本来想换套衣服，说以防万一，本来想穿一大红色吉利一点，后来想不行，我不能像媚月轻服，所以我就没换。希望一切都好。我们又到机场了，又到机场了，这是第2个轮回。哦，来我咖啡。是同一个人，我1/8的。昨天也是1/8，今天也是1/8，合起来已经变成16分。哦，他刚才不是答应我们说在一起吗？但是虽然我们昨天也是切12排嘛，但是 D 和 F 中间是有个 E 吧？是吧？是我的英语应该没那么是这样的吗？对。时间，同样的地方，同样的人，同样的服装。这个就是他们补偿我们免费吃1顿的餐厅。终于坐下来了，这次是并排，然后还送我们枕头。所以东先直接回文成是吧？走了，过几天再见吧。OK， 过几天再见。奶奶好，这个放哪里啊？这。哎，大姨，哎，大姨，好久不见。3位，好吧。哎呀，大姨，到时候出来玩，西班牙玩。好的，对。走了，外婆，我们要走了啊。慢慢点啊。好的。明年再回来看啊。爷爷，我还没给你看过我做的东西吧？没有啊。我给你看一下。11号，明天12号。哦，12号，明天。星期二。明天是我的生日。生日啊？啊。好的，下次来过也没关系。好。这爷爷的电脑。验证失败。验证失败。所以现在就在文成了。今天在文成啊，对啊，因为突然我那个阿弟随口一说，我们今天就在文成吧，我说也可以啊。
哎。OK， 我们刚吃完席。我一开始还以为只有我们就是一小波人，结果到了那么多人。哦，过山车。来坐。那你想去看一下吗？米妮手。威尼斯。小熊维尼，小熊维尼，维尼斯。等一下，什么东西？等一下，小熊维尼斯。哦，是盲盒。你最喜欢哪一个？对，我抽了一个我不喜欢的怎么办？哪个是不喜欢的？这个。其他的你觉得这个是什么？花开富贵啊！这个是什么？给个贴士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哦，我记得这是零食区。这个来一个，这个来一个，这个来一个，这3个都不好吃。叶黄素是那个对眼睛好的一个那种物质，花青素也一样。好的，和这个是吧？有4个啊。和决明子，我告诉你，我选决明子，因为明目，你知道吧？跟眼睛有关系的明。懂了，我就选叶黄素。到哎。多少硬币？因为我刚才拿了一个硬币。2币。我只有1币，难道它促进我消费吗？就是说你一定要购买一个。这个钱应该立马花。有道理。来吧，开导。先拜一下。这么干嘛？来拜一拜。出师不利。等一下。你这假币吗？你这个是？换一个。啊？不行，都是那边的吧？应该是。哦，这是那边的。啊，不一样的。那。出师不利。好了，懂。好笑。啊，我这个地步。Hola, boss. Mira qué es esto. “今天是我们唯一可以自由安排活动的一天，所以我们决定早上10点去玩密室逃脱。它变成常温的了，这样不？什么鬼？原来你喝一口冰，再喝一口热的，那变成常温了吗？它透着一股 emo 感。
OK， 我们刚从密室满头大汗。跑出来了我做那个东西任务的时候，真的准备的不好啊。OK， 终于到了温州科技馆，你怎么样？好热，走吧。25.6，哎，差不多哎。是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18周年7岁什么东西？这不整。不整。为什么你18岁，我25？18.8岁。软弱向前的马刺，冰激凌。哦，马刺。啊，我坐一会儿。这是今天最后一个重要的环节，就是还有不知婚房，不是对不知婚房挺感兴趣的。知道你也一样不善于表白。想想你的伤害，变成了谎言懈怠。岁月教我进入个体人世界荒芜，思念又相随。千里相爱，他们说你下一届情人誓言不会坏。太爱的常态，却不会永远都比放了透明的存在。轻轻飘落下来，许下的梦融化的太快，或许我们都不该醒来。可以。这已经不止一半了，是吗？小爱同学，在。打开客厅灯。OK， 我们拿到了红包。邪门歪道。然后波比波。你们在干嘛？有什么好在镜头说的？好热。我们现在就是在乐泉他的房间里面，为啥呢？因为我还没理好，但都早上忙了半天了，然后你已经穿好衣服了。然后我现在躲在这里的原因是因为外面人太多了。简单看一下。好多人。就从通浴室走。这里只有画面只有20%的人啊，其他都在坐在沙发上面。什么？主持的稿现在创造了。Don't。
OK， 我们现在准备背。有手卡吗？所以有。因为我背不下来，我需要手卡。好的。那我们现在来说。尊敬的各位亲朋好友，大家晚上好，欢迎来到新郎的和新娘的婚礼现场。现在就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今天的新郎和新娘闪亮登场。OK。我们去问一下他们那个。好。这个接下来要做的。3、2、1，开始。走进西房喜洋洋，舅舅请我来滚床，滚床，儿孙满堂，天生贵子再生姑娘，这张床买得好，夫妻恩爱过到老，这张床买得宽，堆满金山和银山，这张床买得长，将来报个状元郎。我把枕头抖一抖，荣华富贵样样有。我把被子裹一裹，生活越过越红火。祝舅舅妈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。红包拿来！开始，好。首先有请新人的父母落座。水有源，树有根，儿女不忘父母恩。现在进行的是中华民族最为传统的改口敬茶仪式。现在有请这对新人来到爸爸妈妈跟前，新郎为岳父岳母敬上改口茶。那我这里。爸爸请喝茶。好，这还真茶。喝了这杯茶，往后富贵又荣华。爸爸请喝茶。喝吧，甜的很。加糖的甜的。喝了这杯茶，此生健康又长寿。我们就去那边了。OK， 这个是送给伴郎的小礼物。有，这是什么？有喜茶的茶包，有一小瓶小盒五粮液，还有一个彩票。我感觉现在声音放死不活。我们要开心，是婚礼要开心。好的。因为你们在平凡的日子谢谢郎朗，在漫长的岁月中守护住心。坐下来了。你要坐下来了。你坐那个角落，看到没有？那个角落。就那个出口是吧？那有个最大点的。这里没有位置，可以。或者坐那里面的那个大角落。你可以去坐厕所里。哪有厕所啊？你带我去。有啊。在哪里？这里。变红的就开始录了。对，我知道，我刚才玩了一下。总经理，今天有个新的摄影师。一片蓝色。我坐哪呢？大哥，坐这，大哥。我知道我丢失了什么。是不是？我的项链。项链。这一次回国，我们丢了好多东西，比如 Domsh 他弄丢了他的手链，我弄丢了我的项链、衣服、裤子和蓝牙耳机。
所以第二天我决定拿新郎给的红包去买副新的。结束完婚礼，好不容易到文城啦。他现在像那种倒霉鼠，好好笑，睡得迷迷糊糊，然后一大堆东西。我没法 Q。你像什么东西？你现在像倒霉熊。我不行了。你在干什么？老爹，开门。OK， 我们到家了。现在我们开始刮彩票。干什么？刮彩票，发大财我们要。伴娘和伴郎的伴手里面都有彩票。我现在要干嘛呢？30块钱。一人都没刮到啊！一张没中，一张没中，可惜。服了吧？中3张，他中3张，我1张没中。走，我来报复消费。最终我们来吃火锅了，大晚上的，晚上11点。我们看到一家火锅店，然后他们说，那我们就吃火锅呗，当宵夜。然后我们3人就进来了。然后今天由于我弄丢了我的苹果耳机，我们现在再去买一个第3代的。Hola Doms。你在干什么？上次有个人像念咒一样的这样。Grazie。中国旅游的最后一天，我们以剪照片，然后做一个 DIY 的生日礼物做当结尾。我不敢剪啊！你不觉得这照片很可爱？我怕给我剪毁了。你就剪不给你，你别手抖就行了。我怕我手抖。这么可爱。好了，那你就跟那个观众说拜拜吧。拜拜拜拜，对不起，我现在抬不了头，很伤心，这是剪照片。好，拜拜拜拜。I told him some things never last forever. Sometimes they do, but not forever. And now I see for real. I think I really do, but never for forever. As I can see the world around me. I feel it deep.结束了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我们现在要回文城，然后我们要干什么呢？吃烧烤。